蓝忘机淡色的嘴唇微微张了张，让魏无羡忍不住用另一只手悄悄地在大腿上捏起裙摆，准备随时跑路。几秒后，一个低沉磁性的声音道：“不，要了命了！”蓝忘机一开口，这声音仿佛有魔力，把魏无羡生定在原地。他手里一大杯干红还尴尬地举在半空，由于之前为了铿锵盛倒的太满，此刻随着情绪紧张手腕发抖，红色的酒滴顺着透明的杯子滑了下来，在地毯上晕染出几滴深色。多年未见，这人还是如此好看，相比8年前还带着一点稚气的学生装扮，蓝忘机如今的脸上更多了几分巍然不动的成熟，只是浑身上下散发出的那股旁人莫近的气息还是没有改变。魏无羡借着酒劲歪了歪头，直盯着蓝忘机的浅色眼眸，这眼眸也正一眨不眨地看着他。一股作恶的情绪又像年少时那样不可抑制地涌了上来，魏无羡的嘴角都快弯到耳边了。他继续说：“蓝湛，这可是我的婚礼呀，你真的不喝一杯吗？”这话一说出口，魏无羡就没指望蓝忘机能相信，就算现在流行新人婚服反串，也没听说大中午新郎还穿着旗袍在酒店里瞎溜达。蓝忘机只是看了看魏无羡，仍然没有接那酒杯，他微微挑了挑眉，道：“你的婚礼？”魏无羡还在暗自发笑的舌头立刻打了个结：“不是，是我客串伴娘。”对蓝忘机，只一句话就把实情说出来了，现在要是有个地缝，他马上就能钻进去。不是，蓝湛，好歹我们俩也好几年没见了，喝杯酒也算是庆祝一下重逢。重逢？蓝忘机的眼眸落在了酒杯上，红色的洁白耐装在洗涤干净透明的酒杯中，被酒店明媚黄灯光的映照晃出几分诱惑的光晕。魏无羡拍了拍自己的脸颊，他感觉上午喝过的红黄白酒好像在蓝忘机望着酒杯的这一刻全都散发出来，一时之间居然有些脚软，分不出现实和回忆。他收回杯子，有点赌气地说：“不喝算了，我走了。”就在他转身的一瞬，一只修长的手抓住了他和酒杯，那只手骨节分明，掌心微凉，无名指上还戴着一枚毫无花色的银戒。魏无羡微微睁大了眼睛，看着眼前这人就着自己的手，毫不犹豫地喝下这杯洁白纳。他忍不住低声说：“蓝湛，你不是从来都不喝酒的吗？”这着实是一大杯红酒，以至于蓝忘机干了这杯之后，居然还呛了一小下，惊得魏无羡连忙伸手去拍他的后背，红色的酒汁染上了那人淡色的嘴唇。魏无羡在随身的手包里掏了半天，除了红包没找到什么正经东西，总不能用自己的手去擦吧。魏无羡象征性的胡乱拍了几下后背，但见蓝忘机神色毫无变化，只有眼角大约是因为喝得太急泛出了一点水色。魏无羡继续毫无头绪地拍着，心疼地责备道：“我就是随便一说，你还真喝那么多，你……”蓝忘机淡声说：“你要走？”魏无羡赶忙说：“不走不走，我们俩好久没见了，不如……”魏无羡话还没说完，蓝忘机就闭上了眼睛，直向前倒去。还好他眼疾手快，啪的一声扔掉了酒杯，一把人扶在怀里。要命！魏无羡小声嘟囔，这睡得也太快了。还好为了婚礼方便，公司在酒店包了几间客房，他勉强把人扶到电梯里，连被带抱放到了客房的床上。T大附中和 T大仅有1墙之隔，这方便了晚归的附中学生借助这道墙回到学校，毕竟大学校园门关得更晚。魏无羡左手轻轻一撑，就越过了这道隔着逍遥无边大学和学海无涯高中的分界线。他刚刚在 T 大操场也跑完，虽然 T 大附中也有操场，但谁小时候没幻想过更大的舞台，哪怕就是个操场。4月，月明星稀，夜风拂过年轻的身体，带着汗津津的青草味道。路过大学的超市，魏无羡若无其事地进去买了半打啤酒，反正他个子高，混入大学生中只是脸蛋稍微稚嫩一点。魏无羡在自己的宿舍楼下面转了半圈，转眼就到了上次他晚归的入口，2楼缓步台的窗户下面。半打啤酒丝毫未影响身手矫健的他顺着水管爬上去。今夜运气有点不太好，这窗户8成被宿管阿姨从里面锁死了。魏无羡灵机一动，左手一使劲，跃上了旁边一个亮着灯窗户半开着的窗台。魏无羡一边伸手去开窗户，
一边暗自庆幸这间宿舍居然没有装防盗网。一条长腿刚迈下窗台，就对上一双浅琉璃色的眸子和一张俊俏如玉的脸蛋。居然有人能把 T 大附中丑陋的校服穿得如此好看。魏无羡此时完全没有被人举报到宿管阿姨的危机感，倒是有点惊讶，居然遇到了这么大一个帅哥。他目不转睛地望着这张好看的脸，还觉得自己有点心跳加快。那帅哥坐在窗户的桌子旁正在看书，无端被一条伸进来的腿打扰了，抬头面无表情，似一座绝美冰雕，看着魏无羡。夜风吹起魏无羡的黑色背心，抽走跑步后的丝丝灼热。魏无羡把啤酒往窗台上一放，两只手一撑，就正正好好把整个人坐在了面前的桌子上，两条长腿全部伸了进来。下去。冰雕说话了，声音带着一丝恼怒。